我刚刚在楼上听见桃姐姐喊我，我以为是视频里的声音，结果真是她来了。他给我们送虾来了，这他搞了有50斤虾，然后是他自己做的，你看，哇，都特别好吃。我们今天午餐又他是担心我们早就吃完中饭了，然后他火急火燎的顶着烈日炎炎跑过来给我们，他说还好你们没吃饭，吃这个吧。刚吃完桃姐姐送的虾，现在小林说去把头发剪一下，回来之后再去买一点木材，用来给我们的猫屋搭一个框架。你不是要用纯竹子打造吗？怎么又要买木材了？昨天晚上看了蛮多视频，还是有点高估自己的。他们所有的框架都是那个木材钉子。好大的太阳啊！现在出门真的是需要勇气。先洗个头发，然后再剪一下。不用造型一下，不用。上午行，下午也是下地。还下地了。你请我喝。来吃雪糕，看看东北大板。东北。我这个跟你这个有什么区别吗？你这个是酸的。我不吃酸的，我要吃你那个。那你酸的里面你去找这个，有一首歌。还是这种东北大板好吃呀。过来想买一点木板，老板这里还不知道有没有，还去看去了。我拿裤子呢。天气真的是，你这成本又搞大了呀！你把一个搭好就行。你按照大家说的买一个，说不定都要不了这么贵。买一个100多啊，我做一个这个也有几十块钱。你要这样子错过去啊？你坐后排呀。你只能坐后排了啊。到院子底下吧，底下凉快一点。好。你先在家里搭好了之后，然后再去那边。大家都说不知道经过昨晚的沉淀，你今天会不会好一点？这是熟悉的菜刀。我一个没干活的，出汗出的比他一个干活的人还多。头上都是汗。你在瞅什么？我发现一个问题。我买的这个钉子短呢？跟这个差不多的长度，那我打穿的话搭不到那边去啊。你买的时候没考虑这个问题吗？没有啊，买的时候你怎么会想得到先弄嘛？你知道这个框架怎么搭吗？忙得热火朝天的。我不想理你，等我搭完了之后你再来看。好。哇，你手套拿给你吧。不用，碍事。来，我给大家看看他这个干大事的人啊，刚刚在这边钉钉子，钉着钉着，发现钉子短了，现在又出去重新买钉子了。这下这个猫窝的成本是真的越搞越大了。凉快不外面？外面凉快呀。死鸭子嘴硬，外面热得很。你这次买的钉子是对的吧？买长钉的呀，这肯定可以打穿呀。黄阿姨要知道你又花钱去买木板，肯定要说你的。那你就别让他知道呀。厨
雏形慢慢出来了。我才说雏形慢慢出来了，你就倒了，你就不能再坚持一会儿吗？他做手工真的能把我笑死，昨天笑得腮帮子疼，还没缓过来。你这怎么一翻就又掉了嘞？我这没有敲的哦，我现在我准备来敲进去，你懂不懂呀？我以为又脱节了。你给他做的还蛮大嘞，是40×60的。昨天还是40×50的，今天又给人家扩建了。他要看别人叫声声，一脸的迷茫。这就是你说那个屋檐的坡度，对不对？嗯。那昨天那个竹子还覆盖在上面。